小福碗被游客用水泼到了，吓出了狗叫。法古奶爸得知消息后，马上赶到了现场，把小婉儿抱起来安慰，还让北霞哥哥一起来跟婉儿玩。小婉儿在奶爸怀里委屈巴巴的，看起来好乖。福碗是因为天生脊柱和髋关节发育问题，导致后腿不能运动，所以只能靠前掌爬行。因为不能像其他小熊一样爬上高处去找安全感，所以婉儿平常喜欢待在小角落里休息。福碗是一只很积极向上的小熊，有很强的爬树欲望，也会找小伙伴打闹，非常活泼。在奶爸奶妈的细心照顾下，婉儿也在健康的成长。希望有一天它能爬上大树，也希望游客朋友们文明观猫，给他们一个健康安全的生活环境。